本作品由畅读书城出品。啊，有了！或许我可以试试那个方法。拼了！黎生，我不想签那个合约嘛。站起来。啊，黎生，你就答应我嘛。看来有戏。顾小姐小心。合约的条款不会有任何更改，签不签全在你。哼，竟然连撒娇这招都没用，真是个木头。顾小姐，签字吧。签就签。顾晴啊顾晴，最终你还是屈服了。待会儿把放莫可言进别墅的保镖撤了，然后交代下去，以后不许他靠近这里半步。今晚的事我不想再发生第二次。是少爷，都是我的疏忽。记者那边把好关，别让外人知道他在我身边。知道，这一次我一定不会再重蹈覆辙，让顾小姐受伤。复印一份给他，原件收好。是少爷。哈哈，还是和以前一样咋咋呼呼的，单纯的让人心疼啊。也许是今晚喝酒了，又折腾了这么久，太累了吧。顾小姐也就只有喝了酒才会这么真性情了。苏黎生，你个大坏蛋，你就是个不解风情的木头，我最讨厌你。五年了，少爷什么时候才能和顾小姐冰释前嫌呢？要不是当初大小姐从中作梗，少爷和顾小姐也不至于走到今天这步啊。我现在的力量还不足以保护你，顾晴，等我。我该拿你怎么办才好啊。小景，之前拍双生花的刘导他看中了你，想邀请你演一部时装电影的女主角。是那个得了最佳导演奖和最佳剧本奖的刘导吗？对，就是他。10点临时电影大厦顶层咖啡厅，你快过来。我马上到。刘导您好，我是顾景，很高兴见到您。顾小姐，昨日有幸目睹你在秀场的表演，真的很令人瞩目和震撼。顾小姐，坐下聊吧。居然被刘导夸奖了。
谢谢刘导。刘导，你看我没说错吧？他虽然在圈子里几个年头了，可单纯的跟白纸一样。你看，在外形和性格上，是不是很符合你选人标准的？哼，让你无视我。没有了，这修少真的很幼稚啊。既然你这个男一号都这么说了，那这个角色……顾锦，啊，你怎么还有脸出现在我面前？念晨死的那一天，我就警告过你，不要再让我遇见你，否则我见你一次打一次。你个该死的扫把星，你怎么还有脸出现在这里？都是你，念晨才会死。顾小姐，你还是赶紧离开吧。顾锦，以后不要再让我看到你。够了，老太婆，你要是再乱说话，我撕了你的嘴。修元，你这个狐狸精，他现在就是在利用你，等你被榨干了，就一脚把你踢开，你会后悔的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我们年晨才24啊，还有大好前程在等着他，可这女人却生生把他渴死了。这样啊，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为什么会变成今天这样？念晨，要是你还活着，该多好！